国家想要去美元化，川普可不会让你称心如意哦。今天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志玉，今天想跟大家来聊聊金刚大战库斯拉啊，不是，是川普大战金砖国家。好，那么当然呢，这个川普最近啊，针对金砖国家他们的一个倡议啊，发表了一个威胁的谈话啊。好，那金砖国家有什么倡议吗？那你就要回到金砖国家是一个什么样的组织嘛？金砖国家基本上来讲，它是一个开发中国家组织，全球南方。那他们大家聚在一起，用互相的资源，然后呢，希望可以抵抗西方这些国家的剥削，差不多这意思。但是呢，后来到现在，你就会慢慢的感觉到，这似乎变成了一个中国、俄罗斯这样所谓的南方国家，然后要跟这个西方的这些大的，比如说像 G7 啊，像这样的大型的一个贸易组织来相抗衡的一个组织。好，无论如何，我们就带你来看看为什么川普最近啊大放厥词，大骂金砖国家的倡议了。最近金砖国家一次开会，那你就看到有人就提出啦，他们觉得像是俄罗斯、像是伊朗、像北韩，因为呢这个做了一些事情不如美国的意，于是呢美国就马上拿出他的手中最厉害的武器，就是他的强势美元，全球储备货币，我惩罚你，代替月亮惩罚你，不准用美元，我看你怎么活，差不多这意思。于是呢这些国家你就会，如果你是俄罗斯，你是普丁，你就觉得，我也是一个国家，我堂堂国家领导人，为什么一个国外的货币就要这样左右我国家的命脉？当然他就要站起来嘛，要立起来啊。他说我要用我自己国家的货币啊，我们要去美元化呀，我要阻止这样的强势美元对我国家的伤害啊。所以呢，这样的倡议就在金砖国家当中不断被提起。好，那于是呢，这样一个所谓的去美元化这4个字，听在川普的耳中就很刺耳，就仿佛有小蚊子一样在耳朵里头，所以他就不开心。好，不开心呢，他就这样讲啦，他说：“你们金砖国家胆敢再讲什么去美元化，胆敢不用美元，你就给我试试看！我马上我的关税大刀我就砍向你，我就要课你100%的关税，我看你哪有活路？”好了，那他就这样讲啦。那川普他的利益，他是觉得说，如果你们都不用美元的话，那就削弱了美元的强势货币的地位。那当然了，我的国家的强势也被你削弱，那怎么可以？我可是一个伟大国家，我是伟大国家的领袖啊！所以他用这样的一个立论呢，要求金砖国家不准再做这种事，什么去美元化，你提都不准提。好了，那我们就来看哦。他说呢，我要课你关税，那我们就来看看啊，关税大刀如果真的砍下去，到底谁最受害？那你就要看那个最多贸易往来，就是最多那种关税来来往往的国家，当然最受害嘛。我们就去调出了美国呢，在2023年啊，一些其他的国家当中，跟它的一个所谓贸易往来，就是卖东西去给美国最多的是哪些国家？在亚洲第一名就是中国，中国高达5012亿啊，那这占中国的出口大约是占了14.8%。另外像日本啊，像南韩。印度这也是金砖国家，印度呢大约有758亿哦。那当然呢，你就说了哦，那中国那印度，那其实呢，墨西哥是第一名。如果是全世界国家来讲，第一名是墨西哥，但是呢，亚洲国家当中那就中国跟印度了。好，那于是乎你说好，关税大刀如果真的砍下来，你们这些去美元化的国家都要被我用关税惩罚的话，那势必那可能中国、印度就会是那个首当其冲，可能会受害的。好了，那我们就来看那金砖国家如何反应啊？人家都威胁你啦，那你好怕的话，是不是要出来说点话啊？好，我们来看金砖国家第一个跳出来讲话是巴西，巴西啊跳出来说。我不予回应。他说为什么呢？因为他说这是研议当中啊，倡议又没有成真，大家说说而已，我又没有现在真的要有一个什么样成立一个什么样金砖货币。没有这回事嘛，所以我有什么好回应的呢？那俄罗斯呢，他也出面回应了。俄罗斯就是跟你正面刚，他说 OK 啊，他说这个如果是改用这个本国货币，那又如何？我们不过就是改用我们本国货币而已啊。他说你要这样强迫大家用你的美元，那最后你只会适得其反，因为呢，你用你的强势美元，用你的经济力量。
对付别人，那当然呢，大家看了就会看你不爽，所以我们可能呢私底下就会做一些反抗你的动作，你就适得其反。那另外呢，带你看南非，南非就讲了，他说现在就没有金砖货币啊，现在大家只是尽量提高用本国货币来互相交易啊，又没有什么真正已经有一个创造出来金砖货币，像欧元那样又没有啊，所以呢，到底是在讲什么呢？所以我们看到这些金砖国家目前的反应都是觉得反正现在只是根本就没有影子的事情，到底在说什么？但是呢，现在有经济学家这么讲了，川普这一威胁，马上就会让这些金砖国家更感觉到，你就是拿你的经济力量，拿你的美元，就是悬在我们头上的一把刀。你看，你今天会拿出来威胁我们说你不准不用那就代表那你以后就会继续拿这个来对抗我们。所以呢，他们说私底下你就慢慢看到金砖国家，我以后可能不能说，我开会我都不说，但是我默默做。他认为会怎么默默做呢？就是继续提高跟本国货币之间的交往好，那我们就来看看，给大家数字了其实从俄乌战争之后，俄罗斯不是被制裁嘛？那俄罗斯被制裁了之后呢，大家看到俄罗斯，想想自己嘛，今日俄罗斯，明日中国吗？今日俄罗斯，明日哪个国家吗？大家都害怕，所以你就看到了，在去美元化的过程当中，你说俄罗斯它的经济实力真的可以跟美国抗衡吗？没有办法。所以呢，现在它的卢布有办法取代美元成为什么样的货币也没有可能，最有可能是人民币嘛。那于是呢，我们就来看，其实很多这个人民币它已经成为金砖国家当中大家共通货币了你说全世界共通货币是美元，但在金砖国家当中共通货币，除了美元之外，人民币。所以我们来给大家数字就以这个俄乌战争做一个分界点，之前跟之后，我们来比比看，人民币作为那个主要货币交易的跨境交易的规模有多少？你用这个数字的比较，你就可以很清楚看到美国制裁俄罗斯是怎么吓到了中国人。好，我们来看到，在这个俄乌战争之前，大约呢是5389亿人民币的一个跨境交易量，但是在俄乌战争之后呢，高达了1.4兆元的人民币，这是暴增了1.6倍，在短短2年当中，所以你就知道这真的吓到了，吓死宝宝了。如果有一天中国也被这样制裁的话，该如何是好？所以他当然大力的推广，我们就尽可能用人民币交易吧。你可以的话，我们就用人民币交易。不行的话，当然还是用美元，但可不可以拜托用一点人民币，用这样的方式好，那除此之外呢？怎么样可以慢慢的去美元化？各国央行还在做一件事，金砖国家这几个国家，包括像中国，包括像是巴西、俄罗斯跟印度这4个国家的央行都在做一件事，那就是减持美债，增加黄金。好，那这也是一个没有说出来，但实际在做的所谓的去美元化。当初呢，美元成为大家的储备货币当然我不是抱着美元现金放家里嘛，我当然是有美元，但我把美元换成了美债，多少有一些利息的收入嘛。所以呢，大家的美元都会以美债方式留下来。好，那于是呢，现在各国央行，特别是这些金砖国家的央行，我就卖掉了美债，我把卖掉的钱拿去买黄金。好，这些黄金呢，它是不是它是黄金嘛？它不叫美金嘛？所以你就看到大家都在做这些事情，默默的台面下在做这些事情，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就是一个不能说出来的去美元化，但是他们都在做了好，那回过头来，川普跑出来说你们不准去美元化，我要是一个强势的美元，然后你就忍不住要想说，川普先生，你这个经济学没有学好是不是？川普一直在说，他希望制造业回到美国，希望美国也成为一个制造大国，然后呢，要让这个美国 great again， 对不对？好，但是呢，这样的一个想法跟他现在希望强势美元基本上是抵触的，这是不可能并行的。好，你希望强势美元，那你就是希望所有人都要拿你的美金交易嘛，对不对？它是一个全球的储备货币。好，那于是乎呢，它应该是在一个贸易逆差，就是我是一个大买家，我去向全世界的人买东西，我付你美元，所以我就强迫把美元塞到你口袋里嘛，你们大家都会持有美元，这才会变成一个全球的
共通货币，它是一个全球储备货币，大家手上都有美金。那它的前提在于，我要是一个非常大的市场，我去跟大家买东西。于是乎呢，我这个本体，比如说美国，我就会是一个贸易逆差的国家，因为我去跟很多人买嘛。那你们都贸易顺差，所以你们拿了很多的美元嘛，应该是这样的。但是它现在呢，它要美国变成一个出口的国家，他要所有制造业回到美国，有很多工作机会。我做了很多商品之后卖给别人，那你就跟你当初的强势美元抵触啊！你要把东西卖给人家的话，你应该是要引导你的货币贬值，贬值呢，你的出口商才会有利可图嘛。这是一个很基本的经济学的原理嘛。全世界的资金，全世界的贸易往来是这样玩的，不是川普你说我又要强势美元，我又要这个美国又有制造业，这根本就不可能并行嘛。所以呢，这也是为什么之前大家看到在强势美元的状况底下，美国的制造业是非常非常弱势，因为它没有任何的机会嘛，他去跟其他的中国做的商品，这个越南做的商品，他没有办法跟人家比，因为它的成本很高，因为它的货币很强势嘛。所以呢，你看川普现在这样的想法，大家就觉得你这个好。选举语言，你现在还没有正式的就任重返白宫，你说可以，但是呢，一旦你进了白宫，你要把这些话化作为政策的时候，川普就会面临到就不是这样的游戏规则嘛。你要强势美元，你就是强势美元；你要制造业，你要美国有制造业，那你就是美元不能那么强嘛。那你到底要怎么取舍，我们就来看嘛。好，但无论如何，川普话一讲，马上美元就往上了。他说我要强势美元，好，美元真的就强起来了。所以你就看到了一些非美货币倒一片，比如说像印尼的股市，其实在这个2024年涨很多，但是呢，突然间瞬间的你就看到它崩盘了，因为外资全部都卖掉了新兴市场的股票，回到美国市场去了。那除此之外呢，你也看到欧元也是直接倒地，为什么？一个呢就是法国现在真的倒戈了，他们的新的内阁这个被投下了不信任投票，所以倒戈了。那地缘政治很混乱嘛，那于是呢，欧元呢当然就被引导贬值，然后呢，美元又这么强，所以有人说欧元可能会贬到1:1了哦。所以你看到非美货币接下来可能都会面临到很大的一个压力了哦。那再讲回美国，你要是一个强势的货币嘛，那当然你要有非常强力的经济来支撑。很多人形容说现在的美国，它又是叫做金发女孩的一个经济状况，这什么意思？这也是一个经济学上大家另类指标了哦。金发女孩漂亮，身材婀娜多姿，金色头发，这是美女的象征嘛，对，不像我们这个不好看。好，但是呢，无论如何啊，金发女它有一个定义，它就是经济呢是温和成长，通膨没有过热，然后呢，失业率很低。如果满足这3个条件呢，就叫做金发女孩。因为它恰到好处，非常完美。那有人讲现在的美国呢，经济状况就叫金发女孩。那怎么说呢？你可以观察这个制造业的指数，观察黑五的销售状况，观察这个恐慌指数也在下降啊。然后呢，你就说了哦，那经济状况一片向好，美元这么强。金价就下来了。前一段时间你看到这个金价的飙涨哦，特别是这个美国总统大选过程当中，大家觉得哇，到底是拜登还是川普？拜登还是川普？哎呀，好恐怖，好恐怖！所以呢，有避险情绪，我们就买一大堆黄金。然后你看到到处在打仗，俄乌打仗，中东打仗，你看以色列哈马斯，所以呢，大家又觉得哇，这个战争要买黄金，所以黄金不断的涨涨到了这个不得了的2789美元的样子。好，那这个天价呢，现在已经在那个地方，是不是变天花板不知道，但是目前高点在那里哦。那现在开始回落了，回落几个原因，第一个，拜登谈妥了，以色列跟真主党停火，好，那于是呢，地缘政治没那么紧张，黄金就下来。再来，你看到川普讲一句话，说美元要很强势，所以呢，美元一强势上去，黄金也被排挤，黄金也都下来了，所以呢，最近黄金就开始慢慢的往下走。好，但是黄金会一直往下走吗？那也不一定，因为呢，我们看到现在已经有经济学家讲了，他说黄金呢可能就是涨到一定幅度，现在稍微回落一些因为可能地缘政治稍微舒缓啊，可能川普的几句话啊，但是长期来讲，大家就想了，川普啊，这个以前叫做 Twitter 治国的人未来呢，这个世界一定很乱，他动不动就说我要课关税，动不动我就要对你威胁，所以世界非常混乱底下，
黄金呢，现在看到很多外资银行，像高盛，他就说了，这还是你的资产配置当中很重要的一个部分，还是要买黄金。再加上除了金砖国家的这些央行，他们持续在增持黄金之外，东欧呢几个央行也在增持黄金，像匈牙利，像是捷克，因为呢他们距离战场很近，他们觉得地缘政治很恐怖，所以他们也在增持黄金。所以呢有这些大咖持续买黄金的底下，黄金的价格呢应该也不至于会一泻千里。所以呢我们看到2025年如果势必会是一个不稳定的一年，可能黄金呢大家可以放心上，还是得要有一定的配置在这个地方。但是呢2025年美元应该还是会保持强势哦，就给大家做个投资参考咯。这是今天帮大家准备的内容，希望你喜欢，我们下回见，拜拜。